这回我终于坐对车了啊！给大家看看我现在的狼狈样啊，柏林还下雨了。然后我现在刚才绕了两个弯，就是从前面那个胡同拐，就左面拐过来的。拐过来之后呢，这面就是什么高登这个旅店了。大家看到这牌子了吗？我现在就进去入住。先这个下雨了，幸好我带个伞。啊，就是这儿。reception， 这么多人。